悟空，小侠，来也！并不是所有人都能取得起金箍棒，但是你能，你简直就是小孙悟空！悟空小侠挺好听的。不错，进步很大，逐渐掌握窍门了，小丹。小天，让他大开笑！啊！天哪！看你都干了些什么！对不起，罗小强，你可是一个超级英雄，所以你需要炫酷的机车，一切能打败坏人的东西。耶！我可是个外卖小哥，我清楚自己的本事。受死吧，手下败将！我完全搞不定。你忘了吗？俺老孙退休了，轮到你和坏人们干仗了。别碰我！我们就是你的噩梦。他在哪儿？你问我在哪里？以无之神力，齐天大圣能耐无何？我们明白，你是悟空小侠，替天行道是你应尽的职责。但我们是个团队，必须为你保驾护航，倾尽全力。悟空小侠，来也！